家好，这里是西瓜爱生活。冬天孩子容易感冒咳嗽，俗话说是药三分毒。今天我来教大家一招不用吃药就可以止咳的方法，跟着视频学起来吧。首先，我们把橙子洗一下，放一点的盐，有助于清洗橙子表皮的蜡和脏东西。搓一下。我们把橙子切开一点，撒上一点盐，拿筷子戳几个孔，为了使盐更好的渗进去。我们把橙子放进碗里，盖上它的盖子，放到烧水的锅里蒸一下，盖上锅盖，这样蒸15分钟就可以了。我们掀开盖子看一下，这样就可以吃了。好了，今天的小技巧你学会了吗？如果你有好的意见，请在下方留言。喜欢的话就点赞加关注吧。我们下期再见。